Pulse Video， 它可以解析下载一些网页的视频，做到一个更为高效、方便、快捷的一个解析下载。针对网易公开课、哔哩哔哩和 YouTube 3个平台中的视频做一个简单的解析和演示，有兴趣的朋友可以一起来了解一下。这个它的一些限制政策，他说可以每天匿名用户可以解析5条网址，注册用户每天可以解析10个网址。但我个人使用来说，我是在没有注册的情况下，可以解析50-60条网址是没有问题的。这个可能也根据具体的网络 IP 什么的会有所差异。但如果你需要更多的视频的解析，可以通过购买 VIP 用户来解除这个限制，或者是可以通过一种切换 IP 的方式。如果你不想购买这个 VIP， 因为这里我讲的大部分都是境内的一些视频的解析和下载，因为关于境内的使用者，大部分都是可以切换 IP 地址的。如果达到限度，换一个 IP 地址，然后还是可以继续使用的。关于 YouTube 的免费的下载应用工具，包括网页在线下载还是比较多的。这里就是捎带的讲一下，就是同时它可以做到对 YouTube 的一个解析。但关于这种哔哩哔哩还有网易这种视频，还有一些网页的视频的下载工具还是比较少。虽然它这里都是可以下载，不是不可以下载。像这种哔哩哔哩，你只要登录了就可以下载。还有这种网易公开课，这里它的下载是需要一些下载 APP 或者是做一下微信的扫码，然后才可以下载。我个人觉得还是比较麻烦、比较繁琐。这款在线解析工具就是可以越过这些繁琐的程序，可以实现一个方便快捷的一个下载。以这个网易公开课为例，在这里复制一下它的网址，然后在这里选择一下粘贴，点击开始解析。解析完之后，点击播放这个按钮，然后在这里选择一下鼠标右键，另存视频，然后点击保存一个下载目录，这就可以关闭了。这里可以看到刚才速度还是很快的，刚才已经下载到本地的这个文件。这个文件比较小，是因为它上传的原始的文件就是比较小。然后同样，这个哔哩哔哩这里，在这边选择一个复制视频地址，因为刚才是这里我是复制的是一个网页的地址，它同样可以提取。有视频地址的话，直接复制视频地址，会更精准一些。当然就是复制网页地址，对于有的网址它也是可以提取的。在这里点击粘贴，点击解析，这个先关闭一下吧。同样点击播放，然后同样点击视频另存，点击存储。因为我这个浏览器它会提示一个
允许和移除，它是有一个拦截的功能，在这里点击允许就可以了。然后在这里可以看到它在下载。好，可以显示一下已经下载到本地的一个文件。然后这里再以这个 YouTube 视频为例，复制这个吧，复制视频地址，在这里点击解析，可以看到速度还是非常快的。如果你的网速够快的话，它这个解析出了很多不同格式，包括单独的音频的一些地址。因为它是上传了很多格式，所以说解析到了很多的格式。这里包括一些非常大的格式，越往下这个格式越大，这可能就是越高清的格式。YouTube 视频吧，它是这样的，它有些特别高清的，它和音频是分开来上传的，所以说如果非常高清的，你可能需要分别的下载它的视频文件和它的一个高品质的一个音频文件，然后你选择一下，在后期需要合成一下。这里选择一个720P 的，播放一下。然后在这里，可以看到这个是第一个吧，可以看到这个是集成视频、音频集成的。然后在这里点击右键并存视频。可以看到下载的还是很快的，这就下载到本地了。如果你不满足于这种在线工具，这里顺便推荐一款 Televizer 这款，可以下载到本地的一个应用程序。它可以对本地的一些视频做一个整理，它是一款集合的工具。同时，它可以支持网页视频的一个搜索下载的功能。这里可以看一下这个，我复制这个网址进来，在这里点击一个粘贴，搜索，然后可以看到它同样搜索到了这个视频，但是我这里点击下载，它是需要在专业版中才可以使用。我们点击进入专业版，可以看一下它的收费政策。1个月是9.99美元。支持的支付方式不支持微信，不支持支付宝，它支持信用卡，包括大概是包括中国的信用卡，它也是支持的。具体我没有注册使用过，在这里只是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如果有这方面需要，可以自己去注册一下。这个网址我也会发到视频的下方。